韩国国运崩塌的72小时，李在明一句台海不重要，竟换来三星半导体被美日彻底踢出局。今天我们来聊聊韩国在短短72小时内经历的巨变。南韩总统李在明只说了一句台海不重要，竟然引发连锁反应，让三星半导体仿佛被美日联手彻底踢出局。这听起来匪夷所思，难道韩国的国运真的会在3天内崩塌吗？让我们一步步梳理这场惊心动魄的东亚棋局，看看背后的角力与玄机。韩国的国运兴衰长期系于半导体等关键产业，而三星电子正是其中的中流砥柱。多年来，三星半导体业务支撑着韩国经济的繁荣，出口额占比一度高达20%左右。可以说三星兴，韩国兴；三星弱，韩国危。正因如此，任何风吹草动影响到三星的国际地位，都可能动摇韩国的国运基石。过去几年，韩国在美中日之间小心翼翼地寻求平衡。一方面，美国是韩国的传统盟友，驻韩美军多达28000余人，安全上离不开美国的保护伞。另一方面，中国大陆连续21年是韩国第一大贸易伙伴，经济上又离不开中国市场。日本则既是邻国，又是竞争对手，历史恩怨和现实利益纠缠使韩日关系敏感脆弱。前任总统尹锡悦执政以来，奉行明确的亲美远中外交路线。在2023年4月，尹锡悦甚至公开表示，台湾问题是全球性问题，不仅仅是两岸问题，意指台海局势攸关国际秩序，南韩不能袖手旁观。这番言论踩到了北京最敏感的神经，北京方面随即以强烈措辞警告，不满韩国在台湾议题上隔岸观火。尹锡悦政府之后还多次在涉台、南海等议题上靠拢美日阵营，导致中韩关系持续恶化。中方对韩国的不满与日俱增，双边经贸往来也明显降温，经济数据十分刺眼。韩中自由贸易协定自2015年生效后，韩国对华出口曾年年顺差数百亿美元，是韩国出口经济的支柱。然而最近几年情势逆转，中国自身技术实力提升，加上中美博弈影响供应链布局，韩国在半导体、电池、显示器等优势领域对华出口不增反减。自2023年起，韩国对中国连续出现了上百亿美元规模的贸易逆差，中国市场竟变成让韩国失血的来源。这对高度依赖出口的韩国经济而言，无疑是重大警讯。雪上加霜的是，尹锡悦为了改善韩日关系，做出了一些在韩国国内极具争议的让步，例如绕过历史争议，推动解决二战强征劳工赔偿问题，试图讨好日本，以加强三边同盟。但这些举措不但未能换来日本明显的善意，反而伤了韩国民心。许多韩国民众认为，政府亲日卖国，尹锡悦支持率一度跌破30%。在内外交困下，韩国舆论和财经界都开始反思，难道一味亲美亲日、疏远中国的路线走错了吗？正是在这样的背景下，反对派领袖李在明崛起，主张对外关系务实转向。李在明强调，韩国应以自身利益为依归，在安全上依旧依靠美韩同盟，但经济上绝不能失去中国这个不可或缺的合作伙伴。他批评过去那些基于意识形态选边站队的做法，认为韩国需要在夹缝中寻找生存智慧，而非充当大国博弈的炮灰。他的一句中国是千金难换的好邻居掷地有声，透露出韩国外交重新校准方向的决心。2025年底，美国政坛出现重大变局，川普在华府重掌权力，新一届川普政府延续对华强硬路线，并且将贸易议题摆上谈判桌，开始对盟友施压。川普扬言要对韩国出口美国的汽车和晶片客征高额关税，以缩减美韩贸易逆差，这让首尔大为紧张。美国不但要求韩国在军事上配合围堵中俄，经济上还扬起关税大棒，直指韩国的支柱产业。可见韩国若一味追随美国，未必真能换来经济好处，反倒可能赔了夫人又折兵。在内忧外患交织下，韩国在2026年新年伊始出现了惊人的转折。总统李在明毅然决定打破历届新任总统上任后首访必去美日的惯例，将新年首次出访的目的地定为北京。临行前，他公开称中国为极其重要的邻国和不可或缺的合作伙伴，
态度之亲近，远超以往任何一任韩国领导人。更令人侧目的是，李在明明确表示尊重一个中国原则，将台湾问题重新定位为中国的内政事项。简单来说，他就是告诉全世界，台海局势对韩国而言并非重中之重，韩国不会卷入台湾问题。这句话无异于一声惊雷。要知道，韩国现代史上从未有总统如此直白地淡化台湾议题的重要性。尹锡悦才在不久前把台湾问题比作全球问题，而李在明上任不久就摆出几乎相反的立场。短短一句台海不重要，重塑了韩国的外交姿态。北京听在耳中，无疑是暗自欣喜，韩国终于松动，向中方靠拢了一大步。然而，这句话传到华盛顿和东京，却激起了一连串猛烈反应。韩国的国运也随之在72小时内经历了一场剧烈震荡。第一天，1月4日，李在明乘坐专机抵达寒风刺骨的北京，开启了南韩总统9年来的首次对华国式访问。下飞机后的欢迎晚宴上，他对在中韩侨胞发表讲话，反复强调韩国国民的未来和国家整体利益，显示出他此行的使命是为韩国寻找新的出路。李在明此刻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动作，都带着向北京示好的明确信号。韩国希望改善中韩关系，重拾过去经贸合作的红利。随行的经济代表团规模之大，创下近年新高。三星电子、SK 集团、现代汽车、LG 集团等韩国4大财阀掌门人悉数随行，总计多达200多名企业领袖陪同访华。这绝非礼节性的随行人员，而是一支实打实的经贸远征军。飞机上坐的是财团巨头，不是清谈的文人，充分说明李在明此行的核心目标，为韩国经济寻找出路，为企业找订单，而不是为意识形态站队。换句话说，李在明是带着钱袋子来的，而不是两手空空说教。中方当然乐见其成，给予高规格接待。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与李在明在北京会晤，双方一拍即合地宣告要将2026年作为中韩关系全面恢复元年。两国政府各部门签署了涵盖科技创新、生态环保、交通运输、经贸合作等15项合作协议，务实成果满满。对陷入对华巨额逆差和美国关税威胁双重压力下的韩国来说，中国市场庞佛再度成为一座避风港。在北京的镜头前，李在明的笑容格外放松，庞佛喘了一口大气。特别值得注意的是，李在明在北京明确释放了对台湾问题的新表态。他重申，南韩将一如既往尊重一个中国原则，强调韩国无意干涉台湾海峡局势。相比前任，政府动辄把台海与北韩并列，此次李在明等于是告知中方，台湾议题上韩国保持克制。尽管根据韩媒报道，中方原本希望南韩更进一步，例如公开表态反对台独，但碍于韩美同盟的现实，李在明没有使用北京期待的字眼，只是重申了不变的原则立场。然而，单单这样就已经是巨大转变，至少在北京看来，韩国态度比以前谨慎友善多了。这种暖意在细节处体现无疑。李在明此行除了北京会谈，还特地去了上海，造访大韩民国临时政府旧址。这是韩国流亡政府抗日的历史遗迹，也是中韩共享的反侵略记忆。李在明站在旧址前沉思良久，他此举一箭三雕。对国内，他重温韩国法统与抗日历史，迎合民族情感；对中国，他强调共同抗击日本侵略的历史盟友关系，拉近两国人民的心理距离；对日本，则是无声的敲打提醒日本，别忘了曾经的侵略历史仍历历在目。可以说，李在明巧妙地以历史叙事服务现实外交，把中韩关系重新置于反侵略、反霸凌的共同记忆中，削弱了美日试图构筑的价值观同盟对韩国的束缚力。韩国国内舆论大多对李在明此行表示支持，经济界更是普遍松了口气。连续逆差的中国市场有望回暖，韩国企业或许可以重新大赚人民币，而普通民众看到总统在中国受到高规格接待，也觉得颇有面子。毕竟，相较于之前尹锡悦一边倒，亲美却换来冷遇，如今李在明左右逢源的样子，让许多人感到这才是聪明的生存之道。一时间，李在明在北京举杯畅谈，签约不断的新闻充斥媒体，
韩国坊间甚至有种扬眉吐气的感觉。然而，就在韩国总统与中国领导人握手寒暄、共敲合作大单的同时，远在东北亚棋局的另一端，一股暗流开始涌动。北京的和煦春风才刚刚吹起，东京和华盛顿的寒风便迅速袭来。李在明或许没有料到，他在北京释放的一颗重磅信号，正让邻国日本如坐针毡，让另一头的美国绷紧神经。韩国在北京的笑颜惊动了美日两国幕后的博弈算盘，也为后续72小时内的剧情发展埋下伏笔。值得一提的是，平壤当局也没有闲着。就在李在明抵达北京后没多久，北韩方面突然试射了多枚弹道飞弹，公然对外展示军事肌肉，这明显是有意搅局。金正恩此举，一方面试探中韩走近是否会牺牲北韩利益，另一方面也是向李在明示威，提醒南韩不要忘记真正的安全威胁在北方。不过，李在明随即表示，他将与习近平讨论朝鲜半岛和平问题，希望借中国的影响力重启南北对话。专家分析，鉴于俄罗斯与北韩近期互动加深，中国对平壤的杠杆作用已下降，李在明此行在北韩问题上恐难有实质突破，顶多换来习近平口头上呼吁朝鲜克制的承诺。不管怎样，在第一天的访华行程中，李在明成功的让韩中关系破冰回暖，也以一句微妙的台海表态向世界宣示韩国外交转向的决心。但他或许没想到，正当他在上海品尝着象征友谊的黄浦江晚宴时，日本和美国早已风云密布，准备接连打出强硬牌。韩国刚向东边的邻国伸出友谊之手，西边的同盟却酝酿着不满与戒心。接下来发生的事情让短暂的蜜月显得风雨飘摇。第二天，时间拨回到1月2日，李在明启程访华的前2天，其实在新年伊始，远在东京的日本政府就已经感受到了极大的压力和焦虑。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在新年期间频频动作，不仅抛出对华强硬言论，还紧急向美国寻求撑腰。一场涉及东亚格局的大博弈正以日本为起点上演。高市早苗是日本政坛以强硬著称的保守派人物，甫一上台就对外展示了毫不含糊的对中姿态。他在新年讲话中大谈所谓昭和荣光，渲染日本要重拾昔日荣光，甚至扬言台湾有事就是日本的存亡危机时态。这句话等于明确表示，一旦台海发生战事，日本视同自身面临生死存亡，意味着日本自卫队可能武力介入台海，这是对北京赤裸裸的挑衅和越线发言。中方的反应毫不迟疑，解放军东部战区随即在台岛附近展开大规模环岛军事演训。尤其值得注意的是，此次演习特意在台湾北部海域进行，那里对驻的正是日本西南诸岛的与那国岛、宫古岛一线。那条岛链被日本自诩为海上生命线，也是介入台海的必经之路。而解放军在此重兵布防，明显就是在对日本划出红线。任何妄图从日本方向干涉台海的企图，都得先问问解放军同不同意。因此，高市早苗政府在新年刚过，便陷入了外交、军事、经济多重压力。原本日本还指望拉拢韩国一起站队对抗中国，但李在明却一脚踢开美日，转向北京。这对东京而言无异于晴天霹雳，日本一下少了一个伙伴，反而可能被韩国与中国共同孤立。更糟糕的是，日本经济界原本计划的新年对华访问团也告吹。1月2日，日中经济协会、经团联等3大经济团体临时宣布推迟原定1月的访华行程，这是13年来日经团首次终止组团赴华。协会会长近藤孝生坦言，现在去中国也难有实质进展。潜台词不言自明，中日政治互信跌至低谷，经贸对话缺乏基础，去也是白去。日本企业眼见韩国总统在注满机舱的财阀巨头去中国签大单，而自己这边商界访华却泡汤，不禁倍感焦躁。政治碰壁，经济对话停滞，周边伙伴离心，多重压力下，日本朝野出现明显的不安情绪。在这种焦虑氛围中，高市早苗迅速行动起来，他迫切希望美国这棵大树能给日本更多依靠。于是就在1月2日，
高市早苗紧急拨通了美国总统川普的热线电话。这通对话持续20多分钟。电话结束后，高市早苗立刻面带难掩的笑意召开记者会，声称美日确认将深化同盟，推进自由开放的印太，并且他也获得春季访问白宫的邀请。高市早苗显然希望借此向国内外展示，尽管韩国倒向中国，但日本依然有美国做后盾，不会被孤立。然而，他的笑容在有经验的外交观察家看来有些勉强，甚至天真。日本媒体或许高调报道了首相与美总统热线的消息，但美方却几乎没提此事。在华盛顿眼中，高市早苗满心以为抓到救命稻草，但其实不过是向美国表忠求安慰的小插曲。事实上，就在高市和川普通话的同一天，一个容易被忽视的细节透露出真相：美国驻华大使伯恩斯突然离开北京，马上飞往美国佛罗里达的海湖庄园与川普会面。要知道，伯恩斯大使2025年年中才履新驻北京，短短半年就紧急回国，最大的可能性就是为安排川普4月访华做最后准备。换言之，川普政府早在驻守规划与北京直接对话，台湾问题、经贸议题等中美核心博弈点都准备由两国高层面对面协商，这才是美国外交议程的优先事项。相比之下，高市早苗打来电话只不过是川普繁忙日程中的一段小插曲，日本是主动靠上来报备以示忠诚，并非美国外交布局的核心。更让人为日本捏把冷汗的是，高市早苗似乎对背后这些门道一无所觉。川普在电话里几句场面话，他就当成了免死金牌。新年刚过，高市不但昭告将赴华盛顿面圣，还在元旦致辞时高调引用昭和时代词汇，庞佛真觉得美国会支持日本重温旧梦。他忽略了一个现实，经济上，日本对中国市场的依存度极深。例如，中国是日本半导体材料最大的出口市场，也是日本制造业重要的增长来源。如果东京在美国撑腰下对华强硬到底，北京完全可以反制，日本经济恐将雪上加霜。近期就有分析指出，如果中国限制稀土对日出口仅3个月，日本产业恐将蒙受数百亿日元的损失。不难想象，一旦中日经贸关系进一步紧张，日本想实现经济复苏简直难上加难。日本此时的处境可谓进退失据，不跟随美国吧，国内右翼不允许；紧跟美国吧，又怕自己当炮灰吃亏。韩国选择靠向中国，更让日本深感战略空间被压缩。高市早苗政府眼下能做的只有抱紧美国大腿，一面渲染中国威胁，争取国内支持，一面期望美国能在经济和安全上给日本更多照顾。然而正如前文分析，美国现在心里盘算的是如何跟中国直接过招谈判。日本纵使再筑级上火，在大国棋局中也只是个被摆布的棋子。东京在72小时内抛出的种种动作，表面上声势很大，实则透露出深深的惶恐不安。正当高市早苗忙着对内高喊与美同心的时候，一个来自美国的重磅消息紧随其后公布，把整场东亚博弈推向新的高潮。第3天1月3日，美国白宫传出一条劲爆消息，总统川普签署了一项强硬的总统令，要求所有与中国有关联的美国公司在限定时间内剥离其涉及美国晶片技术的资产。川普政府此举冠冕堂皇的声称是为了维护美国国家安全，实际上是针对中国半导体产业的又一次升级打击。具体来说，这道行政命令明确锁定了几个案例，其中之一是要求一家中国资本实际控制的美国光电公司，在180天内必须出售其所收购的一家拥有磷化铟晶圆制造技术的美国晶片企业资产。换句话说，之前中国企业透过跨国并购取得美国先进晶片技术的路径被直接堵死。与以往的出口管制不同，这次美国直接下令资产剥离，不仅限制产品出口，连企业投资并购都要管，手段之激烈为历年罕见。华府还特意使用了模糊措辞，制造寒蝉效应，让所有与中国有业务往来的全球晶片业者心惊胆战。可以预见，此招一出，全球半导体供应链都将受到剧烈震荡。乍看之下，川普此时抛出芯片限资新规，好像是在回应日本等盟友对华强硬的呼声，
替高市早苗撑腰，但内行人都清楚，美国这步棋主要还是为了服务自身利益。首先，他迎合了美国国内对华强硬派的要求，川普以实际行动证明自己对中国绝不手软，从而巩固了国内政治支持。其次，这道命令在元旦刚过就公布，无疑是冲着新年开盘的全球金融市场去的。消息一出，半导体板块股价波动剧烈，美国总统似乎并不介意给市场来点下马威。有人分析，川普此举也是为他4月访华增加谈判筹码，先发制人给中国经济一击，让对方感受到压力，届时在谈判桌上美方就多一分优势。日本在这场芯片博弈中同样不能置身事外，川普此令的枪口表面对准中国，其实可能连带伤及日本产业链利益。比如刚才提到的磷化铟晶圆技术，被要求出售的是一间中国背景公司，但这类化合物半导体领域，日本企业也有佼佼者。如果全球资本都因美国政策不敢与中国合作，日本相关企业可能失去投资来源或市场。而更广泛的说，美国此举使得全球半导体业者人人自危，各国公司对政策风险的顾虑上升，未来可能减少对中国相关业务的投入。对日本而言，中国是电子材料和晶片设备的重要出口市场，美国加码制裁中国，等于断了日本企业一条财路。川普当然不会顾及盟友的这些小账，对他来说，日本也好，韩国也罢，利益服从于美国优先。如果美国需要，中韩日企业都可能成为棋盘上的牺牲品。高市早苗还在欣喜美国对盟友的口头承诺，却没看清这承诺背后往往隐藏着代价。美国历来对盟友的保护都是有偿服务，让盟友经济上做出让步乃至牺牲，来换取安全上的虚幻保障。那么，美国这道芯片禁令对韩国意味着什么？乍看之下，川普并没有直接点名打击韩国企业，命令主要针对中资背景，但我们不能忽视，韩国的半导体巨头三星电子和 SK 海力士正深度卷入美中之间。两家公司在中国大陆均设有大型晶圆厂，三星在西安投资了全球最先进的 NAND 闪存工厂 SK， 海力士在无锡拥有重要的 DRAM 生产基地。过去几年，美国对中国实施高压出口管制时，三星和海力士虽然间接受到波及，但拜登政府曾给过他们1年豁免期，使其暂时能向中国工厂输送美国设备。然而今年情势批变，川普政府上台后取消了拜登时期给三星等的无限期许可，改为要求每年重新申请审批。也就是说，三星和 SK 海力士每年都得看美国脸色，才能把必要的 EUV、光刻机等先进设备运进中国厂房。美国手中攥着他们在华业务生死的开关，如果哪天韩国触怒了美国，完全可能被一键断供。事实上，就在2025年8月，美国商务部突然以调整实体清单的方式，撤销了三星中国半导体公司和 SK 海力士中国公司原有的经验证最终用户资格。这一举措当时震撼了韩国业界，因为被移出清单意味着失去一般性许可，未来若无特别批准，三星、海力士要向自家中国工厂输出，尖端技术或设备都将受限。尽管在韩国政府强力游说和中方抗议下，美国接着又在年底松口，向两家公司发放了2026年度的特别许可，允许他们暂时继续供应中国工厂，但条件是每年审议一次，等于用不确定性套住了韩企的脖子。三星和海力士如履薄冰，生怕哪天美国翻脸不发许可，那他们在中国投下的数百亿美元资产就要干瞪眼。川普此次的新禁令虽然未直接针对韩企，但强化了外界一个印象，美国对与中国技术联系密切的企业都保持高度戒心，不惜采取极端手段，这对三星来说绝非好兆头。李在明靠拢北京的消息传出后，韩国内部其实也有人担忧，会不会刺激华盛顿报复，在科技领域诛杀韩国龙头企业以儆效尤。尽管美方不至于如此儿戏地搞连坐式惩罚，但韩美之间的互信确实因李在明的表态而受到冲击。川普政府本就嫌韩国在对华问题上不够强硬，如今韩国公然紧抱中国大腿，美方强硬派或将更坚信对韩国不能完全信任。关键技术上，
要提防韩国跑偏。短短3天内，大国博弈激烈碰撞，韩国向东走进中国，日本向西拉拢美国，美国则先安抚日本，又自顾出招，每一步都牵动着韩国的命运。当这72小时过去，韩国人忽然发现自己站在十字路口中央，周围狼烟四起。北京欢迎韩国靠过来，但也暗中希望韩国能在台湾问题上给出更明确的表态。东京对韩国的背叛愤懑不已，开始寻求经济和军事上孤立韩国的办法。华盛顿则对韩国的信心降到了低谷，似乎正准备在高科技产业链上把韩国边缘化。这一切的中心正是三星半导体，韩国最引以为傲的产业明珠，同时也是美中日角力关注的对象。在这场3日风暴后，三星的处境愈发险峻，庞佛稍有不慎就会被美日彻底踢出半导体的王座。三星电子对韩国的重要性毋庸置疑，它是韩国市值最大的公司，全球半导体产业的领军者之一。一家公司的营收盈亏足以左右韩国整体经济数据。三星每年为韩国创造庞大的出口额和就业机会，甚至有人戏称韩国是三星共和国。正因如此，近期美日动作针对的焦点也集中在三星等韩国晶片企业上。首先看日本方面，日本半导体产业在过去几十年里虽然衰落不少，但在某些关键领域依然握有韩国的命门。回想2019年，日韩因历史问题交恶时，日本政府曾突然对3种半导体关键材料实施出口管制，其中就包括三星生产晶片所需的高纯度氟化氢、光刻胶等。这一招让韩国措手不及，三星和 SK 海力士的原料供应一度告急。虽然韩国最终透过国产化和第三国替代渡过难关，但也充分暴露了日本在供应链上的影响力。如今高市早苗上台，日本对韩强硬的调门可能再度升高。如果东京认定韩国倒向中国威胁到了日本安全，不排除再次利用材料和设备出口许可作为筹码，给三星施压。一旦日本对韩国关键材料卡脖子，三星半导体生产线恐怕又将面临巨大风险。这种踢馆行为，日本不是没做过，三星和整个韩国高科技产业都不得不防。再看美国方面，美国今年大力推动本土芯片复兴，并联合盟友构建去中国化的半导体供应链。早在拜登政府时期，美方就拉拢韩国参与所谓 Chip 4晶片4方联盟，要整合美日韩台力量，打造排除中国的供应链。对韩国而言，这是一道艰难的选择题，参加吧，得罪中国市场；不参加吧，又怕美国翻脸。然而现实是 Chip 4组织推了又推，迟迟没真正落地，韩国始终小心观望，不肯全情投入。美国看在眼里，恐怕早有不满。如今李在明更公然倾向北京，可以预见华府对韩的信任只会更低。川普政府很可能调整策略，既然靠不住韩国，那就扶持别人来替代。美日正在半导体领域形成更紧密的捆绑，把韩国边缘化的苗头已经出现。例如，美国主导下，日本设立了 Rapidus 国家队公司，目标是在2027年实现2奈米先进晶片量产。美日企业纷纷注资， IBM 提供技术，连美国通信晶片巨头博通也计划成为 Rapidus 的首批客户。可以想见，若 Rapidus 顺利量产，势必成为台积电和三星的劲敌。过去三星好不容易才追上台积电的脚步，如今又可能多一个日本对手，压力可想而知。又如美国积极拉拢台湾台积电赴美投资，在亚利桑那州建先进晶圆厂，同时敦促韩国三星也在德州扩建产能。但值得玩味的是，台积电在美日得到的政策优待明显多于三星。台积电在日本熊本县设厂，由日本政府补贴一半费用，在美国也拿到巨额税收减免。反观三星，在美投资虽大，却一度抱怨拿不到预期的补贴待遇。此外，美国还罕见地要求获补贴的芯片厂交出部分机密数据，三星对此极为忌惮，迟迟不愿全部配合。这些迹象都显示，美国虽然嘴上欢迎三星赴美投资，心底里对韩企还是有所防范。更直接的风险在于，美国科技巨头的供应链选择正在发生变化。以人工智慧浪潮带动的新一轮晶片热潮为例， NVIDIA、超微等美国芯片设计公司
目前在先进制造上几乎完全依赖台积电，连记忆体搭配也更多选择美国的美光或韩国的 SK 海力士。曾几何时 NVIDIA 的高阶显示卡还有一部分交由三星代工，但由于技术良率问题，最新世代产品 NVIDIA 又回头找了台积电。未来在 AI 晶片领域，传言 NVIDIA 正牵头组建一个横跨美欧日的先进封装与制造联盟，希望确保关键技术和产能不受地缘政治影响。这样的联盟若成型，台积电、日本材料厂商、美国设备商都会被拉进来，唯独韩国三星可能被排除在外。一位业界分析人士形容，美日压住的下一盘棋局里看不见三星的座位。这句话或许有些夸张，但也道出韩国企业面临的窘境。如果韩国在地缘选边上被美日视为不可靠，那么在尖端合作上就别想分一杯羹。还有一个坏消息，美国本土竞争者的崛起。长期以来，韩国三星在记忆体市场独步天下，尤其 DRAM 和 NAND 的闪存市占率全球第一。然而美国政府现正砸下重金扶植自家企业美光科技 Micron。美光获得日本政府4000亿日元补助，在广岛工厂引进 EUV 技术生产次世代 DRAM， 号称与三星正面竞争。美光还计划在美国本土新建巨型工厂，享受晶片与科学法案的补贴。可以预见，未来几年美光产能大增后，全球记忆体市场格局将重写。如果三星被限制对华销售，美光却拿着美日补贴开足马力，三星苦心经营的市场龙头地位就可能不保。事实上，这3天内的剧烈博弈已经让三星感受到寒意。韩国股市在新年最初几个交易日经历了大幅波动，三星电子股价在经过前一年的大涨后，本来气势如虹，但就在李在明访华与美日施压的消息交织下，投资人开始获利了结。1月5日前后，三星电子股价连续下挫，单日跌幅一度超过 3%。 市场分析将此归因于投资人对地缘政治风险的担忧升温，韩国政府向中国靠拢可能引发美方不悦，从而对三星不利。一时间，韩国财经论坛上充斥着紧张情绪，有人担心韩国会不会成为第二个因大国冲突而遭殃的经济祭品。回望这震荡的72小时，韩国可谓在刀尖起舞，惊险万分。李在明的一句台海不重要，确实成功换来了北京的友好，但同时也引来华盛顿和东京的警惕与反击。韩国试图在夹缝中寻求生路，却发现两头都不好得罪，一边是经济命脉，一边是安全支柱，哪头都不能完全放，但要同时讨好两边，又谈何容易。支持李在明路线的人认为，韩国别无选择，只能脚踩两条船，平衡外交。毕竟中国是搬不走的邻居，经济联系之深已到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地步，硬脱钩根本行不通。而美国军事同盟短期内也难以替代，韩国面对北韩核威胁仍需仰赖美国，所以韩国只能努力维持所谓领域分离，安全上靠美，经济上亲中。这看似矛盾，其实是一种高难度的战略模糊。李在明显然深谙此道，他在访华期间就强调希望今后韩中领导人每年定期会晤，以便在复杂严峻的环境下透过对话寻找新路。这透露出韩国想走第三条道路的野心，不在中美之间选边站，而是在黑白对立之外闯出一片灰色生存空间。然而，批评者则担心李在明的灰色道路过于冒险，美国和日本未必愿意给韩国这种两面讨好的机会。尤其在敏感的台海议题上，韩国一旦表现出疏离，美日很可能怀疑韩国靠不住，进而降低与韩国的战略协作层级，甚至对韩国施加惩戒性压力。最极端的情况，假如未来台海真的发生冲突，美国要求韩国提供后勤支援，而中国要求韩国明哲保身，韩国将陷入两难，帮美国可能遭中国报复，不帮美国又有撕裂同盟之余，那将是对韩国国运的终极考验，一步走错就可能万劫不复。目前看来，李在明的布局虽然大胆，但尚未彻底撕破与美日的脸。他在台湾问题上的措辞留有余地，没有直接附和北京的反台独要求，而美国也暂时保持克制，没有对韩国使出全面的报复手段。换言之，
各方似乎还在观望和试探，韩国能否安然度过这段危险期，很大程度取决于李在明政府接下来的技巧，如何继续获取中国经济利益的同时，不让美国彻底失望，如何让美日相信韩国并非倒向中方，只是寻求经济自保，这需要极高超的外交智慧与运气。韩国历史告诉我们，小国生存从来不易，古代朝鲜王朝夹在中日两强之间，多次成为战场而饱受摧残。21世纪的今天，韩国又一次站在大国角力的风口浪尖。所不同的是，现在韩国拥有强大的经济实力和民主体制，拥有一定自主决策的空间，可以尝试以前不能想象的平衡术。韩国能否成为中美对抗格局下成功走钢丝的范例，还是最终难逃选边站队的命运，这是一道未解之题。李在明赌上了自己的政治前途，也赌上了韩国的国运，来尝试这条前人未走之路。72小时的风云变幻只是开始，未来数月数年，韩国势必要面对来自盟友的质疑和压力，以及来自邻国的更多要求。在此过程中，三星等企业也许还会经历起伏震荡，甚至不得不重新定位全球市场战略。韩国能否在惊涛骇浪中守住自己的利益，找到大国竞争中的公约数，将决定这场国运赌局的成败。或许韩国不求当大国博弈的赢家，只愿在狂风巨浪中稳住一叶扁舟。正如有人所说，在这个非黑即白的世界里，夹缝求生本身就是一种最高智慧。希望韩国的政坛与企业真能秉持这份智慧，既避免国运因卷入冲突而崩塌，又能抓住机遇在变局中脱胎换骨。72小时已经展示了危机和转机交织的开端，未来走向如何，让我们拭目以待。也许答案就藏在那些深夜无眠思索的决策者心中，藏在那杯敬中国也敬美国的清酒和茶汤里。政治的终局归根结底是让国民能够安稳过日子，韩国能否如愿，世界在看。